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要来读路加福音第18天的共读，就是11章的1到36节。我们在昨天第10章的后半段讲到好撒玛利亚人，还有马大和玛利亚，让我们学习到什么是爱人，就是这个好撒玛利亚人行为；什么是爱神，就是学习玛利亚能够选择呢上好的福分。我们都知道，这是在耶稣最后半年当中路加福音一路从第10章一直到19章，都是耶稣最后半年的传道还有事迹。那么今天要继续看耶稣关于教导祷告，但是马太福音呢，却是安排在登山宝训的第6章，那路加福音呢是安排在第11章哦。好，那我们来看今天的这段经文。有一遍，耶稣伫一个所在伫祈祷，伊祈祷煞的时，有一个门徒甲伊讲：主啊，约翰有教伊的门徒祈祷，请你嘛教阮祈祷。耶稣甲因讲：恁祈祷的时，就安尼讲：爸啊，愿你的性命受尊重，愿你施行主权，求你逐日赐阮所需要食物，求你赦免阮的罪，因为阮家己嘛有赦免所有辜负阮的人，求你毋通互阮hand恼担当袂起的试探。耶稣阁对伊的门徒讲：恁中间有甚物人半暝去朋友遐甲伊讲：朋友，请你借我3块饼，因为我有一个朋友旅行来到阮遮，我无物件通请伊。你的朋友会对厝内应讲：莫甲我吵。门已经关，我甲囡仔伫眠床伫困啦，袂当起来摕互你。我甲你讲，虽然迄个人袂因为伊是朋友起来摕饼互伊，嘛袂因为伊迫切恳求起来摕所需要的物互伊。所以我甲恁讲，求会得着，吹会吹着，拍门会甲恁开门。因为求的就得着，吹的就吹着。拍门的就甲伊开，恁中间做老爸的，家己的囝甲恁讨鱼，捡袂掠蛇互伊，还是甲恁讨卵，捡袂掠夹仔虫互伊。恁虽然歹，也会晓摕好物互恁的囝儿。何况恁的天父，伊一定会将信心赐予对伊祈求的人。在11章这个路加所记载的祷告，可以对照在马太福音登山宝训当中的第6章，以及后面的第7章主祷文，还有寻找就寻见，叩门就开门好的这个教导。那在耶稣的祷告当中，有门徒请求耶稣，像施洗约翰教导他的门徒，可能也有一个祷告文呢。所以我们可以从这边知道，在耶稣的时代，就已经开始使用祷告文。好，那路加福音记载的祷告文，虽然和主祷文对照起来有比较简短，但是我们在天上父，是父亲，愿人都尊你的圣名，愿你在世上掌权，就是愿你的国降临。然后直接跳到我们日用的饮食，赐给我们每天需要饮食，赦免我们的罪，因为我们有饶恕所有得罪我们的人，不要让我们遇见试探，就是遭受承担不起的考验。好，那这样主祷文就到这里来结束，是属于比较简短。那但是呢，耶稣又继续把他的这个教导放在一个比喻当中，就是一个朋友来半夜到他的朋友那边，因为这个朋友的另外一个朋友也是来到他这里，来到这个朋友家，可是这个朋友拿不出东西来招待，所以就想起了另外一个朋友，但是已经很晚了，所以情急之下呢，就来敲这个，因为是朋友就来打扰。但是呢，这个被打扰的已经在睡的朋友说不要来打扰我们，孩子也睡了。即便他们是朋友，但是因为孩子睡了，因为已经晚了，所以他也有理可以拒绝他的朋友。但是耶稣说，我们祷告呢，不是只有讲有理跟没有理，
而是因为那个朋友呢一再的恳求，就是不放弃，然后不顾面子的这个何修本说不顾面子的直求啊，就是他就是死皮赖脸或是厚脸皮，好，那就是一再的恳求，求到呢这个被敲门的朋友呢，也得真的起来给他开门，好，因为他已经完全没有办法睡觉。好，那这在这个不义的官的比喻当中，好，也是讲到这个寡妇，好，因为向着不义的官，好，不断的求，好，所以这不义的官也会来为这个寡妇来伸冤，所以耶稣引用这个的比喻呢，好来说，祷告呢有三件事情，第一个祈求就得到，第二个寻找就找到，第三个敲门就给你们开门了。好，那祈求、寻找、叩门，好，它的形态是现在式，意思就是持续的求、持续的找、持续的敲。好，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好，因为即便当我们祷告不是完全100%按着上帝的旨意，但是我们对上帝不灰心，对上帝不放弃，好，持续的寻求神，好，上帝呢，好，终究乐意好给我们，好，乐意来回应我们，好，乐意来回应我们。所以耶稣又继续比喻，好11到13节，好，当中谁做父亲，在儿子要鱼的时候拿蛇，要鸡蛋的时候给儿子蝎子？你们虽然邪恶，就是本性有罪，但是都对自己的儿女也知道要拿好东西。何况天父他不是邪恶，天父对神的儿女，岂不更把圣灵？好，那在马太福音是说好东西，好，但是在路加福音，直接指是圣灵赐给向他祈求的人。好，那路加福音对圣灵的洞察力，好，比更高。好，所以路加在写使徒行传的时候，对圣灵的理解也更多。好，所以他知道，当我们在祷告当中要求好的这个动力呢，不是只有求一个饼，求一个蛋，或是只有求一条鱼啊，而是要求的是神的灵，好，上帝的灵，好，因为当我们有这个上帝的灵呢，我们才能够去爱主，好，才能够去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好，那这是关于祷告，耶稣在祷告上面好的教导，好，但是呢11章后面呢，都会显然跟这个求，好，这个祷告好有关联。我们再继续往下看，耶稣赶一个下口鬼节出去，遐个袂讲，迄个袂讲话的人就讲话，群众拢着惊。毋过其中有人讲，伊是靠鬼王别西卜赶鬼，阁有一寡人要试探耶稣，一直要求伊行对天来的神业。耶稣知影因在想什么，就甲因讲：国家家己纷争会荒废，家庭家己纷争会倒坏。撒旦若家己纷争，撒旦的国哪徛袂牢？恁讲我靠别西卜赶鬼，我若靠别西卜赶鬼，恁的主题是靠什么人赶鬼？安尼，恁家己的主题会甲恁判罪。不过我若是靠上帝的气力在赶鬼，上帝主权就已经伫恁中间实现了。勇士武装全备固守家己的厝，伊的财物就安全。毋过有一个比伊较勇的人来攻击拍赢，就将伊所挖靠的武器抢去，佮将所抢的财物分了了。无为我的，就是反对我；无甲我做伙收集的，就是得拍爽。那这一段呢，我们可能需要多读几次啊。好，那在14节之后呢，耶稣教导主导文，好，讲出神的慷慨，好，神乐意把圣灵给求他的人，好，有上帝的同在，好，有属灵的洞察力，而耶稣呢，运用神的权柄，好，赦罪的权柄，赶出了一个哑巴鬼，好，或是说，好，使人不能够说话的邪灵。那但是呢，这个是一个好事，但是呢，在一些没有属灵、没有圣灵洞察力的人，好说耶稣是靠鬼王别西卜在赶鬼啊。好，那这件事情呢，在马太福音12章，好，那耶稣也有提到，说
人一切的罪和亵渎的话都可得赦免，但亵渎圣灵总不得赦免。凡说话干犯人子的，还可得赦免；但说话干犯圣灵的，今世来世总不得赦免。所以，我们把这个马太福音对照这一段的经文里面来看呢，好，其实这是讲到圣灵的议题哦，好，跟祷告的议题。神乐意把圣灵给求他的人，但是呢，这些见不得耶稣做好事赶鬼的人，好，却说圣灵在耶稣身上的工作呢是鬼王的工作，好，所以说话干犯圣灵呢是不得赦免。好，那但是呢，路加的重点是放在后面啊，又有人想要陷害他，所以要求他哦，好，那这里有一个字也是求啊，求耶稣显一个天上的神迹，表明他所做的是出于神。好，那耶稣他不是有应功，好，有应照单全收。好，耶稣知道他们想什么，就是在试探，好，在试探神。所以耶稣呢说，你们既然又说耶稣是靠鬼王在别西卜在赶鬼，却又想要耶稣来显明神迹，好，然后最后说行出来神迹呢，他们就给耶稣贴上一个亵渎圣灵的标签，好，这是鬼王的作为，所以耶稣就直接好攻击他们，指导龙穴，说一个国家若自相纷争，任何国家好自己里面先打起来就必然衰败。那一个家庭里面自相纷争，也必然破碎。好，那这个是千古不变的道理。好，根本不需要外人出手。好，里面就自己先分化。而撒旦呢，也知道这道理。如果撒旦的国，好，这个鬼里面呢，耶稣如果是靠鬼王在赶邪灵，好，那这个也是撒旦的国自相纷争。那撒旦的国又怎能站立得住呢？耶稣第二个反问就是：你们说耶稣若是靠鬼王在赶鬼，那你们这些的子弟，好，就是这一些啊，来试探耶稣的这些人，他们的子弟显然就是接受他们教导的人，那他们也在赶鬼，又是靠谁在赶鬼呢？而你们的子弟要证明你们是错着，就是他们的子弟如果真的把鬼赶出去，好，就不是靠鬼王、靠邪灵在赶鬼啊。好，那耶稣又回到第三个他自己的本身。如果耶稣是靠上帝的能力在赶鬼，就证明上帝已经在你们当中掌权，意思就是神的国已经临到。好，那这也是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所以上帝的国临到，也是回应到这个第一节就是第11章的前半段耶稣教导的主导文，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那祷告当中的求的愿呢，就是一直期待这个事情。但是真的上帝的名被称为圣，因为奉主的名来赶鬼，而这个鬼呢，真的就被赶出去，是上帝的国降临这件事情呢，却被扭曲，或是却被污蔑，变成是一个邪灵的工作，是一个亵渎圣灵的工作，所以呢，这个事情是要受审判的。那耶稣又说，如果一个武士，全副武装、武器齐备的武士，在守卫自己的住宅的时候，他的财物是安全的。但一个比他更有力的武士来制服他，就会把他所依靠的武器都夺走，并且分了他所盗取的赃物。意思说，这个鬼本来是占据在人的心，而且这个鬼呢，设了一个防线，不让其他的势力，不让其他的这个帮助者进来。所以这个鬼呢，就会排斥，挡住所有要来帮助这个被鬼附的人。但是呢，一个比他更有力的武士，那就是神的国，上帝的能力，神的灵临到，制服了这个之前的鬼，那就会把他赶出去。所以23节，耶稣说：那不跟我同伙的，就是反对我；那不帮我收据的，便是在拆散我。所以到底我们要求什么呢？其实这样看下来，求呢就是要求神的圣灵，求寻找还有祈求、寻找和叩门，不顾面子的持求，求上帝的国同在，求不是只有要求地上的神迹，求在地上看天上的神迹，而是要求能够与神与耶稣站在一起。所以这句话意思就是
不跟耶稣在一起的，就是反对耶稣。那我们把它倒过来想，求跟耶稣在一起的，好，就是跟随耶稣的人，而跟耶稣在一起收据的，好，就是帮耶稣收据的，好，就是与主联合，好，所以为主出去收割庄稼的，好，就是为主来赢得那失丧的人，寻找拯救那失丧的人，就是在为主收割庄稼，好，所以路加的文笔呢，好，可能我们需要消化一下，好，但是这个意思呢，好，是可以我们再多咀嚼来思考，好，我们再继续看。那这个鬼赶出去呢？路加又举了一个例子，24节，写时离开所附身的人了后，伫无水的地区行透透，要找一个休困的所在，找拢无，就讲我要转来去我厝内迄间厝，伊转去看到厝内扫甲真清气，阁整理好势。后来，伊去找7个比伊搁较歹的写信来，入去遐住。安尼，迄个人的结局比起头搁较惨。好，那这个在马太福音的第12章，耶稣也有曾经引用这个例子哦。好，就是这个屋灵回来了，好，那里面空着，好，那所以赶鬼，好，这个我们前面讲到是赶出那个哑巴鬼啊，好，就是让人不能说话的那个邪灵，好，那耶稣这样的举动被认为是靠着鬼王在赶鬼，但是呢，紧接着后面说这个邪灵被赶出去了。好，那他去到干旱的地方，就是没有水的地方，想要寻找好邪灵可以去的地方，找不到又回来，回来之后发现打扫干净，好修饰好了，好，那这个打扫干净又整齐，哎，这我们的标准来讲一个房子不就是要这样子吗？干净整齐。好，那才能够适合居住。好，但是耶稣让我们看到了属灵的意涵呢，就是房子不是只有求要打扫干净和整齐。我们所居住的地方呢，是要有遮盖，好，是要有保护，好，是要有屏障，好，是要有一个头。好，所以这个房子呢，就是虽然干净，可是没有遮盖，因为前面耶稣说，壮士全副武装看守住宅。他所以自以为都很安全，但比他更强的来攻击他、战胜他，就夺去他所依靠的。好，所以马上就运用在这里，就是耶稣曾经靠着圣灵来赶出的鬼，但是呢，他没有让神的灵持续的或是上帝的同在持续在这个居住的地方，以至于邪灵一回来之后呢，有机可乘，他不是自己回来。26节说，带7个还比自己更邪恶的，借其他的恶鬼来壮胆，所以呢，最后就是那个人的后来的境况比从前更糟。好，那这也是一个属灵的教训。就是当我们受洗，或是当我们觉志，或是当我们接受耶稣，当我们接受圣灵，更新，愿意来效法基督而活。但是如果我们没有持续的，或是没有让壮士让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没有一起跟主同在，那这样当邪灵看到里面空的时候呢，唱空城的时候，他就会再回来破坏，而且是破坏的更严重。所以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值得我们警醒的地方。27节，耶稣在讲这的话时，群众内面有一个妇人人大声对耶稣讲：生你，互你属你的妇人人真有福气。不过耶稣应讲：听上帝的话，搁遵守的人，搁较有福气。好，那这个短短的例子呢，这也是只有路加福音才有记载，别的福音书没有看到。那这个妇人就是在耶稣教导，耶稣在做属灵教训的时候呢，妇人说怀你胎和哺育女的真有福啊。好，那在指谁呢？看起来就是在指玛利亚嘛。好，因为耶稣是从玛利亚怀胎出来，而且是接受玛利亚的乳养，哺育长大的。好，那跟路加福音开始在说，玛利亚的故事是个蒙大的女子，看起来没有什么差别。
但是耶稣却在这边做了一个补充。好，玛利亚有福，但是比玛利亚更有福是什么呢？听见上帝的话而遵守的人，好，才真有福。好，那这个出现在昨天第10章，这个另外一个玛利亚，就是马大的妹妹，好，她选择那上好的福分。还有呢，就是出现在前面的撒种的比喻，好，来看一下是第几章呢？是第6章，路加福音的第6章，耶稣讲到那个撒种的比喻后，那个2种的根基，就是听了上帝的话又去行的，那才是把房子盖在磐石上。第8章撒种的比喻，就是听得到，并且能够用落在好土，就是人听得到，用纯真善良的心持守，耐心等候结果，好，这才是更有福的。我们再继续看29节，群众那愈来愈多，耶稣就讲，这世代真正是邪恶的世代，因要求新约，不过约拿的新约以外，未阁有新约给因，拄亲像约拿诚做尼尼微人的新约。人主嘛要诚做这世代的人的新约。伫审判的时，南方的女王会甲这世代的人做伙起来，甲因定罪，因为伊有对地的结头来听所罗门智慧的话。恁看，有比所罗门更较伟大的伫遮。伫审判的时，尼尼微人会甲这世代的人做伙起来，甲因定罪。因为尼尼微人听到约拿会传道了后，拢有悔改。恁看，有比约拿更较伟大的伫遮。好，那31、32节，在抄写的时候，好，看起来是重复了，就是宣告2次啊。那我们还记得第11章好的主题从祷告开始。好，那这个这个祷告呢，一直延续到这里，就是人民要求的呢，不是求耶稣的同在，要求的是求看神迹。所以耶稣才说，这个时代所求的是多么邪恶。好，他们只想要满足眼目的情欲、肉体的情欲、今生的骄傲。但是耶稣说，要看神迹就看约拿的神迹。那什么是约拿的神迹？约拿的神迹不是说约拿被大鱼吞吃，然后沉到海底第3天，死了又复活，然后又去传道，不是只有这样。因为约拿最大的神迹是他不想做事情，神却借着他的灵去做。而约拿去传道呢，这个要走3天呢，他1天就走完。好，而且呢随便传，结果呢全城就悔改。所以约拿怎样成为尼尼微人眼中的神迹，人子也要成为这一代人眼中的神迹，就是传那天国近的要悔改的福音哦。所以31节，南方女王就是示巴女王，就是列王纪上第10章，历代志下第9章来到所罗门面前，要听所罗门的智慧所以这里有一个关键字，就是呢他们要先听到才能够知道自己有罪，悔改。好，那我告诉你们，这里有比所罗门更大的事情是什么呢？就是尼尼微人要站起来控告你们。为什么呢？因为尼尼微城只有听约拿这样子传道，他们就悔改了。好，他们的耳朵就拉得特别长，听进去，甚至披着麻布蒙灰，好，坐在灰里面悔改。他们听见约拿宣道，就弃邪归正。我告诉你们，这里有比约拿更重大的事。好，那是什么事呢？那就是耶稣所传的道。好，这里呢，就是指后面这一个耶稣说的更重大的事情。什么事情呢？好，最后4节，无人点灯下伫人看袂到的所在，也是看伫刀下，一定是下伫灯台顶。通互入内的人看到光，你的目睭是身躯的灯，你的目睭若金，规身躯就光明；你的目睭若灰，规身躯就黑暗。所以要小心，唔通互你内面的光变做暗。你规身躯若拢光明，连一点仔黑暗都无，就会亲像灯光影影得甲你照，完全光明了。
好，那这个世代的神迹比约拿更大的神迹是什么？好，就是有一个有一个光，有一个真光，有一个道的真理来到世上。好，那人点灯呢？耶稣用这个灯来比喻他自己。一般人点的灯呢，是不会放在地窖或是放在五斗柜下面，一定是放在桌上灯台上，让所有人都可以看见。耶稣来到这世上，也是要来光照这世上的罪人，叫罪人悔改。因为施洗约翰是为耶稣的道好来做预备，但是耶稣才是要让人真正知道是有罪的，要悔改。但是呢，现在看不到呢，是因为人的属灵的眼睛蒙蔽。34节，你的眼睛好比身体的灯，眼睛好，全身就光明；眼睛坏，全身就黑暗。所以这些只想要看神迹，却不是要看灯光，不是要看神的同在只想要看这一些的皮毛，却不是想要来看这个生命的树。所以呢，只等于是这个眼睛被遮住了。好，所以全身的生命当中就没有看出这个属灵的眼光，就没有那个祷告的眼光，就不知道要求什么。他只求要看地上的神迹，却没有要求上帝的国、上帝的旨意、上帝的同在。所以要当心，免得你里面的光变成黑暗。如果你全身充满光明，毫无黑暗，就会光辉四射，好像灯的亮光照耀你。所以这句话呢，把我们今天所读的11章的前半段做一个小结，就是当我们祷告能够是按着神的旨意求，在圣灵的帮助当中祈求寻找叩门而我们就能够看见耶稣是神的大能与他同在，是神的国与我们同在我们就会邀请神的国住在我们的里面，是听了神的话并且还去遵守，我们就知道我们应当要悔改就让耶稣像是灯能够照亮我们的生命，我们就不住在黑暗当中，就不再是人生再是昏花，而是全身光明，毫无黑暗，全然光明愿上帝帮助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是的，天父上帝，我们向你献上感恩，教导我们主祷文，也教导我们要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感谢你让我们借着祷告学习祈求的功课，持续的求，持续的寻找，持续的叩门，并且相信神乐意把圣灵赐给求他的人也让我们不是只有求世人想要看的神迹奇事，而是求神的国临到我们身上，求耶稣的生命能够成为我们的生命，让我们听了神的话，并且乐意去遵行。更提醒我们最大的神迹就是一个罪人愿意悔改，让我们时时有个悔改的心，让主耶稣住在我们心中，使我们全身能够看得清楚，能够明亮，能够光明。我们献上感谢祷告祈求，奉主耶稣的名，阿们。谢谢大家，愿神祝福大家平安。